好，非常收看今晡嘅福喜类嘅节目。哇，乡亲朋友啊，唔定伊读无下吼，系咩当喜欢当好搞到花草草啊，系讲无下面前有啲水天然，系咩话种到水花啊。今晡嘅咧，你诶老乡亲朋友咧少介绍聊到水花，聊到花草，都有意思哦。今日分享你今日里边佢系来自苗栗嘅美仪，分享。大家好，我是小雨。今天很高兴来这边，可以跟大家分享多肉植物种植的乐趣啊，还有多肉植物的特性，跟大家做分享。真嘅欢迎小雨吼，小雨係苗栗嘅客家人，真嘅吼，佢說糖也是客家話。一些些，一些些，其實會講一些些的，中冇？好，現在是在苗栗，然後你很喜歡，你看，我們先看一下現場，就會你帶來嘅，我們說小盆栽，就這樣講。對，呵呵。所以在苗栗，你自己有種植很多這樣的小盆栽。我自己的話是在家裡面有花園，然後就是種植比較多的多肉植物，其他的花草也有。然後另外我本身自己也是在園藝店工作，所以我自己的工作環境也是有很多花草。然後多肉植物在我們的公司也是一個主力的商品。哦，所以除了在你工作的地方有按到嘅花草草，也係講多肉植物。其實你自己的家裡面，你自己居住的環境，聽說有青豆愛用嘅東西，從嗎？那你回去會不會覺得很療癒，然後又覺得很浪漫？對啊，就是自己本身就是一開始就是喜歡上植物，所以開始對園藝有興趣。那後來的話，就是接觸到多肉植物之後，就是特別喜歡多肉植物的特性啊，還有它們的樣子，所以對多肉植物這部分的話，就是更有興趣。對，所以種植的就比較多。對，為什麼會這樣問呢？為什麼會按摩？你看哦，小雨係個輕後生嘅後生你，那大家想象一下，其實底下腿板，他家居住的環境，說真的，因為地窄人稠的關係。你真正要擁有自己的小庭院，其實是不容易的。尤其啲台北也好，青島嘅都市，大家都住在樓房裡面，所以你就會覺得說，能夠有一個這樣的環境，如果回到家有一塊小綠地，有冇啊？這裡看到青島安樣嘅東西，個心情會冇強用，生活的品質跟生活方式也會改善。對，因為像現在多肉植物，大家很喜歡在前面加一個療癒。對。但是是因為這幾年多肉植物相對來講其他植物的話，大家比較喜歡，所以比較風潮。但是我覺得植物的話本身都有這種特性，因為大家都喜歡看花草草嘛。對。那如果自己能夠照顧植物啊，或者是從植物的小時候把它培養到大，那都也是生活上一個樂趣。對，你看到節目開始都要哈，泰卡我們一直在強調都是多肉植物，多肉植物。其實泰卡會說啊，呀還蠻意思呢。跟我們一般去買的這種小盆栽，就上班嘅時間，你會在那個辦公室放一個小盆栽。你要不要先簡單幫我們講一下多肉植物？多肉植物就可以從它的字面去看它的特性。多肉啊，那它就是形容說植物啊，因為它為了要儲存比較多的水分，因為多肉植物的話，現在在台灣來講，它是一個廣義的名稱，那就是這一類的植物呢，它照顧方法上，它比較能夠耐旱。那它之所以能夠比較耐旱，就是因為它的葉子裡面可以儲存比較多的水分，所以它的根茎葉的部分看起來會比較肥厚，所以看起來就是肉肉的，所以就會被它叫做多肉植物。多肉植物就唔係大家看都是那種小葉片或是薄薄的葉子，對不對？不過今天小雨來到節目鴉片，其實有一個小測驗鄉親朋友可能你真係對安樣嘅花啦、草啦，其實有很多的了解。希望可能你對多肉植物要有一些了解。不過我們要來一個小測驗，對不對？對。多肉植物小測驗，不過真嘅這小測驗其實這所有的現場嘅東西都會小雨帶來，他來考試，其實係靠愛，不過係靠天師級前面嘅鄉親朋友。嘿。好，那你看我們先來一個好了。你看我這邊有一個手板，對不對？我們先考一個，這考起來輕簡單呢，1、2、3、4，對，對沒？第一招會考嘅係乜嘅咧？實蓮，對，從實蓮開始採。有啊，它實蓮，它感覺做得熟啊，係冇？大部分的實蓮的我們統稱實蓮的這一類多肉植物，它都可以吃，但是它有幾個品種它可能生長比較快速啊，然後葉子的肉特別多，所以特別適合食用。但是我們都統稱它叫實蓮。真的，可是我覺得人類真的很愛吃可以吃的都一定不能放過，對不對？實蓮拿來吃。好，大家來秀一下其實我真的我愛捏了兩旁嘅時候，我有嚇一跳，我想說哇靠，這個我真的有點緊張。你問我那個鳳肉長怎樣可能會低，客家草肉可能會低。你問我這個，我真的有點緊張。其實就會先從要邊按斗嘅多肉植物，到底哪一盆是
10年这么简单，按键单。哪一个呢？你这个表情，刚刚小雨还说，你刚刚那个表情哪一个？就这个啊。对，没错，10连就是这一个。这一个的就是最靠近我前面这个，看起来对，就会呀，这就10连对吧？对，按键单。因为它其实外形可以看得出来，它就是有一点像那个莲花花朵的形状，所以这个的话比较好猜。没错哈，天一我们要来猜的就是我们先从有个仙人掌，这个很简单。这个我真的不会，还会跟国中老师打屁股。我真的觉得，对，比较靠近你的那2盆是吧？对，这2盆的话就是仙人掌。那我选的仙人掌的话，就是选了2个，可以看到有一个它是颜色比较偏紫色的，对，那就是这种植物的一个特性哦。植物的变化就是它的外形啊，还有它的颜色去做变化，大家在种植上面比较有乐趣。那另外一个的话，很明显可以看到它上面有刺，就是代表仙人掌嘛。然后刚好这个季节就是仙人掌开花的季节，所以带大家来看一下这种有花的仙人掌。你真的很喜欢多肉植物，我还知道好问题。他讲到植物的时候，眼睛都亮起来了。对，好，再来第3题，我们要讲的是空气凤梨。我说真的，我真的猜不出来。可是永琪没有，其实黑暗永琪，因为答案都在桌上。我其实是用删除法来从10连删除，从仙人掌删除勾黑，只剩下这2种。对，我当然会猜那个啊，一看因为就会。凤梨给条，你这个表情我有点紧张，嘿吼。没有陷阱哦，好险，真婷。其实真婷你是猜这个黑猛奶妹妹吃豆这个好像哦，因为那个好像小凤梨的头哦。其实有外形上的话会有一点相似，但确实是比较偏白色这一个，它是空气凤梨没错。所以空气凤梨也算是一种。它就是一种植物，但是会把它归类在多肉植物的话，是因为它跟多肉植物有一种相同的特性，就是它浇水的频率可以低一点，那它照顾的方式比较特别。是，好，那当然最后就是大家知道的百合嘛，百合就那个说真的没有人会猜得出来。对，百合科的这种植物的话，可能大家普遍比较不熟悉，但是它是因为现在多肉比较受大家欢迎，但是普遍的像10连啊，还有像仙人掌这一类的多肉植物，它比较适合种在有光线的地方、户外的环境。那有些人在他的居家环境可能光线没那么充足，那他又喜欢多肉植物的话，他就可以选择说百合科类型的植物。哦，对，为什么一定要介绍现场这些东西？是因为太搞一底哦，有时候我们在家里呀，或者潘公司上班的时间，太搞就知道种个小植物是很棒的事情，那功能很多，可是太搞会吃豆讲，好难照顾，所以刚才也提到，要怎么照顾它？所以其实它是一个，它的特性是耐旱，它要怎么照顾？而且它是不是比较容易照顾？周天安讲吗？它大家很喜欢叫多肉植物啊，或者仙人掌这一类的植物叫懒人植物，因为它的浇水植物，对它浇水的频率可以相对来讲比较低，就是其他的花草啊，我们放种植的时间如果天气好啊，条件对的话，那我们大概每天都要帮它浇水。那冬天可能天气冷一点，那可能2天3天，但是多肉植物的话，它相对它一整年它浇水的时间都是可以相对拉长的，我可能1个礼拜给1次水。这样其实就可以了。就是如果你出国去玩，黑公你一撩给时间没有人在家，回来他还是很安然，叠给片就很安心，对不对？不过其实先从除了小雨带来暗斗暗涌给多肉植物，还刚重要的事情，其实它其实可以像是园艺的一部分，而且它也可以是一个艺术作品给感觉。从基本你就带了一斗，你带了一个作品从某。对，像比如说真的，你看像那边就有一个看起来很复杂的对，我不敢讲一坨花，就是一个很漂亮的装饰。它是用它是用好几种多肉植物，然后去做组合，所以这一种的话，我们通常会叫它是多肉组合的作品啊。所以它可以它怎么照顾？因为它看起来好美，可是你就会觉得它是不是很快就要枯萎，或是它其实确实是在作品完成的那个瞬间，它是其实是最漂亮的时刻。但是它会随着时间，然后慢慢长大，然后会慢慢有其他的那种风格不同的呈现。它会长大，对。但它长大的速度很慢，它大概可以维持这个样子蛮长的一段时间，那大概可以有到半年的时间。半年？对。按 Q，所以你按周后，你还要浇水吗？一样要，它其实就是改变多肉植物的种植的特性。是。我们不是把它种在盆子里，而是把它种在像现在这个板子上面。哇，好棒哦！真给你吃到我给感觉真给某用，因为你种一个小盆栽，你当然会吃到清粉意。可是如果可以像小雨一样，你去学这样子的一个组合。
然后它就是有很多某 Q 给组合在一起，然后它又可以放那么久。对。哦，然后你摆在家里的时候，它又是一个装饰品。它的组合方法还有它可以运用的素材其实很多，所以这就是我有出书的方面的部分。内容的话就是有在教大家组合的技巧啊跟手法。呵呵，所以其实你看，先创美有你带来的书，像是风多肉，有没有？对，跟着多肉玩家学组盆，就也会有像你刚才讲的一种组合的作品。对，里面的话，教学的方式都是书本内介绍的话，就是用作品去做示范，那它就有步骤啊，去教大家怎么做。哎，哇，动长的吼，不过还有嘛个教本台个，用伊咧分配，用伊咧照顾，聊下，等下常常咧讲。今日到番宇宙的分享小雨来到节目地图，然后大家来小改按用改，我们说多肉植物，对不对？我们在上一段节目的时间又讲到，就是多肉植物其实可以拿出来组合作品。我们简单来讲是按用意。你看像插花，很多人去学花艺嘛，去学插花，你会用某 Q 给法，然后去弄成一个好漂亮的一个作品。可多肉植物也可以。对，而且它的感觉不一样。像这个就是我们刚才一直说很有意思的一个作品。对，今天带一个作品来跟大家做分享。那多肉的组合作品的话，这个只是其中一个。那它就是把多肉跳脱于盆子的种植的方式，把它呈现在这个板子上。那它其实都是活的植物，都是活的多肉植物。那我们把它种植在这个板子上，所以它一样像我们种在盆子里面多肉植物需要照顾啊，然后它一样会继续的生长，但是它可以维持像这个形态一段时间，然后就可以大家可以放在自己的花园啊做欣赏，然后做一种生活上面的布置。所以其实简单讲起来，你那个就会一堆饼听，就是一块木板而已，对不对？然后木板旁边你就自己用你的巧手去完成安永的作品。那所以里面有很多种多肉，安永有几斗种叠底度。这种的话，就是你现在看到不同的颜色，几乎就是都是代表的不同的，所以超过5种，对不对？对，我是先保守的说，所以它超过5种以上，然后再浇水就直接这样浇上去就可以了。对，直接浇上去就可以了。然后你有说过，像安永给作品可以放在家里，你有稍微不要故意拿去曝晒啊，或是乱浇水，其实它可以维持大概半年按旧。对，因为多肉植物它有一个生长特性，就是它在台湾生长季节是从每年的秋天到春天，差不多这个时候，因为它夏天天气比较炎热，所以它生长速度会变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比较不适合做繁殖啊，然后做作品的这件事情。那其他的时间都很适合。就安永给作品，你一给你做，你会做几久？像这个的话，大概1个小时左右。好厉害哦！因为你常做会比较熟练。其实我是要逼小雨说，因为俺还专业给观众来做1点钟就好。黑公你是新的小朋友，可能新的学员就要学简单的，对不对？可是公司开发因为其实台卡公中爱用给东西除太新妻子大家又想的觉得好难其实没有那么难。对，而且在这个做的过程当中，也是跟写书法一样，有人靠写书法下胎是去沉淀自己。我是觉得安永给工厂也可以去沉淀自己很多的一些心灵的一些感觉啦，沉淀一些情绪，然后更重要的事情，太敢被摸，植物长大了，温盆，对不对？黑莓会吃都清困难，像这一颗。像这一颗的话，我们现场就可以来示范说换盆的过程。对，因为比如像这一颗矮宽豆也是，我就觉得它已经好茂，哇，这个是好啊，借我看一下。像矮就被吃到，像你现在那一张，我就觉得它已经好茂密了，已经感觉上盆子快要挤不下了。对，像这个样子，我们的就会笑称它爆盆了，因为它已经爆出来，所以要换盆。对，这个就可以做换盆，不会。那我们现场就可以来做示范。轻便胆，所以首先我会我知道。先准备一个比较大的盆子。对，这个盆子相对来讲它比较大，它就有新的生长空间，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盆子去做换盆。那要换多大呢？还是比较大就可以了？稍微大一点就可以了，不用说一定要多一样怎么样的一个范畴，就是比如说你觉得比较大一点就可以。对，其实比较大一点就可以，它有新的生长空间就。安永就走对嘞。对。那盆子的下面的话会有一个排水洞。OK。所以我们就会使用一个像这种盆底网子，对，让里面的土不要跑出来，水下来就好，土在里面。那我们就把它放在盆子的底部。是，好简单哦。
那另外的话，我们就会再使用一个比较粗颗粒状的东西，是作为垫底的。因为那个粗颗粒状的东西去买就有了。对，园艺店的话，资材行都会可以买得到。那个东西叫做这个叫发泡炼石，但不一定要使用这个，你只要使用比较粗颗粒的，增加多肉植物盆栽的排水就可以。所以它的目的是可以让它顺利的排水。对，好，所以就把它放进去。对，我们就是把一部分的放在里面作为垫底就可以。蛮好玩的。那接下来就是把要换盆这个多肉植物把它拆开来，是盆子轻轻的捏，然后就可以把它托盆了。托盆，对，放进去。我们就会稍微看一下像现在这个高度的话，它就是比较还太深，所以我们就是下面就会垫一些土。我还想说，差不多。我们上面就会觉得太深，所以就再加一点点。对，那现在补充进去的话，就是多肉植物使用的土。那多肉植物使用的土的话，它会有一个特性，就是它也是排水比较好的土壤，所以通常它的会比较颗粒状，不像我们一般种花草它是比较像我们所说的泥土这样子。所以其实也不会很难，因为就像小鱼讲的，你要走的都园艺店同体供，你会买按用给土就可以了。然后我觉得我听到现在有一个很大的关键，就是颗粒状这件事情很重要。对，因为要让它能够顺利的排水。对，它排水一定要比较良好。比较良好，所以颗粒 OK。然后另外的话，多肉植物的根通常是比较细致一点，所以用比较颗粒状的土壤的话，它比较松软，它也可以帮助它的根长得比较好。OK， 那我们现在下面的土就已经填好。真劲永清没有这里可以嗨，它的那个小雨增加了一点点的土之后，它其实高度就起来了。对，然后就会觉得好像是比较适当的高度。剩下的空间的部分，我们就是把土壤填满就可以了。好，就填满就可以。我觉得我真的是很外行，因为刚刚听一拜走给史杰小雨放进去的时候，我还觉得那个高度很刚好，因为感觉在里面被保护的感觉。然后马上小雨就讲，你就按钮就贴打有没有？所以你就要再补土，把它补齐。所以其实好，我们来帮大家整理一下其实换盆就是它快要爆盆了。对不对？它可能也快要没有养分了。对，那这个时候你就找一个比它大的盆子，然后照你刚才的步骤做更换，其实就按简单，黑毛。把土填满之后，我们稍微把盆子拍一下，让土壤就是让它沉淀一些。那这样子基本上就算完成了。对，那需要修剪吗？那像这个生长的比较旺盛的话，多肉植物在种植的上面，它也会有个乐趣，就是我们可以自己在家里面繁殖多肉。那我现在就是示范一个多肉最简单的繁殖方法。为什么要防止？繁殖，繁殖，你这样子会，这是类似蔬果的概念吗？不是，就是我们在家里种，就是想要把它越种越多。对，那从一颗小颗的，然后自己繁殖这个多肉植物，其实也是种植上面的一个乐趣。所以就是长出另外一朵小花的那种感觉。那这个好像有点难。而且它可以让像这个数量，像现在这个盆子它旁边有空位的话，那我们就可以透过繁殖这件事情，我们再剪下来新的，把它再种在这个盆子里面的话，它以后就会更饱满。对，还可以这样做。对，好。那我现在就是示范一下把多肉植物，像我们的话就是从茎节的地方直接拿剪刀把茎剪断。你整颗就这样剪下来？对，就像这样子。那这边就这样整个剪下来一朵。对，像这样一朵一朵的。吓死我了！你看我刚才问的问题有多不专业，我还说是大概概念，原来你是剪这么大朵下来。对，像这样子剪下来之后的话，这个就是多肉植物的一个新的头。那这个多肉植物的伤口我们通常在家里面种植的话，我们会放置3到4天，或者是1个礼拜更长的时间，让它的伤口去干燥。那干燥之后的话，它就可以直接放到我们的土里面。可以直接这样子？对。让它的伤口去接触到土壤，它之后就会长出新的根，它就会变成新的一棵多肉植物了。所以我们可以种在同一个盆子里，这样子。可以。然后小雨剪下来之后，它原本那一颗上面就有了伤口，它会自己再繁殖，长出新的。
哇，那所以这一盆很快又会变得很大盆，很茂密，对，它就越长越茂盛，然后你就可以越种越多。对，哇，这就是哦，原来是这个样子。因为我泰卡就被凶嘛，因为你可以给我买一个很小的盆栽，你就在想说它就是那一颗原本一直长大，一直长大。对，后来其实用暗油给缝色，其实就是你等于是重新让它在不同的地方重新繁殖，独立门户的那种感觉。哦，乡亲朋友，今日看呀，黑讲你本来唔伫嘅，你可能你今日就伫嘅，因为爱吃到爱就会彻彻底底的门外汉，所以也算是好似都青岛唔伫你伫幕下迄边有按用嘅兴趣啊，迄按用嘅经验，迄讲无今日整定迄幅度诶，迄讲你已经有按用嘅经验，其实小雨做了一点比较细部的解说，我们就可以更明了是怎么样。所以除了可以做换盆，所以换盆的同时，就像小雨讲的，你可以让它重新在不同的地方重新繁殖，对新的多肉植物，然后像在做作品的时候，对，大家可以看到作品上面有一些比较小一点或者是个头比较小多肉植物，那有时候我们就是利用自己家里现有的多肉植物啊，可能今天要做一个作品，那我就可以把其中的我要这一颗，我就把它头的剪下来，然后再运用到我们的组合作品上面。我知道，比如讲像呀，昨天看到这种小小的，对不对？像这个好小哦，所以你就可以可能是从自己家里已经有个多肉植物的盆栽，你就直接剪下来，对，可以这么做哦。哇，这样子感觉上真的很棒哎！而且乡亲朋友哈，根本你公司采发哎，你看根本你给节目就会吃到，我们讲话速度也变慢了，对不对？然后整个摄影棚就是绿绿的哈，然后也觉得美美的哦，整个心情就不一样了。对，因为多肉植物本身就是大家会冠上有疗愈2个字。对。那疗愈的话，我是觉得我们在照顾植物的过程中，或者是我们在组合植物的做作品的过程中，那我们就会很专心在做这件事情，我们就可以暂时忘掉比较烦恼的事情。哇，真劲哈！所以他敢用疗愈，不管你后面有按个感觉，唔过公司采访，你会做样嘅事情嘅时间，公司它你会转型，你转型嘅高场低度，真你就可以唔记得一些某快乐嘅事情，就会按鸟你哈。所以乡亲朋友还有嘛该做啲少，该聊下，等下再再讲哦。东方姨走的绕墙岛小雨来到节目地图，让大家来分享哈。其实有时候我们说种一些小盆栽呀，还清流行的多肉植物，真的是生命当中或是生活里面很不一样的乐趣，对不对？哈，不过在聊天的沟场底度，我就知道说小雨，其实你自己平常做案有个事情，一开始就问到你家一定有这样的小盆栽跟小庭院，从吗？对，所以很大吗？还是小小的？我自己家的话，因为在苗栗乡下嘛，所以地的话就比较宽阔一点，所以就自己在家里有空间可以种一些花草。那后来就是开始种多肉植物，那数量的话也是种的蛮多的，因为我自己本身真的非常喜欢。哈哈，共识采发哈，基本你带了一个作品，像我们刚看到那作品，我就觉得好漂亮。我实在很难想象，在你的家里面，如果充满着暗涌跟多肉植物，那个小庭院会长得怎么样？哈，可能有些朋友让他看到胸片就会青斗暗涌给多肉植物，所以你家可以开放参观吗？我家的话，我自己的话会开放给就是有兴趣的朋友们来参观，但是它不是一个长期的开放，它是比如说我有选择几个日期，就会 VIP 制给种给开放，黑吗？也没有限制来的人，但是就是会有决定好一个日期，那欢迎大家就是直接来参观。哇，好棒哦！哈，故说黑讲乡亲朋友，你真的就会去参观一下，做点留意一下资讯，搞不好有机会就做得去到小雨的家，看到他的那个小庭院里面有暗斗某 Q 给多肉植物，欢迎，还有哦，黑讲你就说，那如果我对暗有个事情有兴趣，做得好嘛？故说你们有课程，有口场，有像我出书的部分的话，我是跟我的老师昌印老师一起做出版的。那昌印老师的话，他一直以来都有在做教学这个活动。那教学的过程的话，我就是从老师的助理开始做，那我就是帮着老师边学边做。那我后来自己也对这个非常有兴趣，那也做得非常熟悉了。而且我有看到你的一个胸片哈，你们学习的那个课程不是在硬邦邦的教室里耶。
对，你们有时候是在户外的空间对按用你。像我们在金瓜石那边就有跟一个空间合作，那他本身自己也有一个花园小庭院，那我们就是在他的花园做上课这件事情。哎，好棒哦！你想看那你去到按用给空间，然后在外面，然后如果天气又不错的话，环境又好的话，又大家一起做按用给。作品那个真的是很棒的一件事情哎，气氛可以顺便喝一下咖啡吗？走对吗？可以，还有点心，还有点心。小雨说走点吗？还有点心哦。你希望看你整个早上那样哇，玩植物、玩土，然后哇累了，然后喝一杯咖啡，按用给干我就觉得一天都满足了，对不对？不过就小雨讲给记得有按用给口场。不受时间久了，也累积了很多的经验，然后跟着老师 Q 他就觉得这样的经验应该要做分享。对，不时就有出书，对不对？好棒哦！这2本是这一本是旧的，亚本黑 Q 给亚本黑新给。风多肉这一本的话，它是第1本书，那它的内容比较是初阶。那多肉控这一本的话，它是第2本，它就是比较进阶一点。对，所以这里面就有教大家要怎么做。对，或者是我们是用作品去呈现。那设定一个作品之后，然后我们就是有步骤去教大家怎么完成作品。哦，对，真而且很细节的步骤，因为俺有看几个书哈，按用反扣的看你就底，它是每一个步骤它都有图片帮你做解说。对，不过等于介绍这个书里面有一些很漂亮的作品之外，黑妹听说你因为自己的创意，你要做的用嘛该。喝饮料的瓶子啊，黑某就漂流木，也都得做按用给作品从吗？对，因为我们推广的多肉植物的话，就是希望是大家都能够很轻松的接触到这一块。那我们的话就是像作品的话，像这个木板的作品，那我们也可以把它应用在像是漂流木上面，对，或者是你自己家里一块比较旧的砧板也可以。对，我觉得这就是。我觉得这种感觉就比较不会像是说哇，以前都会觉得学插花的人要花好多钱，以前给眼推针给黑按用，你会吃到你黑油钱油汗，然后你再去松口，哎呀，给不给你做什么啊？贵妇就会给不给黑学插花就会按用有吗？不过其实它推行的概念已经不一样了，对，对，是一种生活美学啦。是。那我们的话就是像书本，还有我们出去上课的话，主要是教导学员说我学会这个技巧，那你是把这技巧学会之后，你自己在家里面。你随手可得的东西你可以做运用，你就可以自己创作了，是对不对？随手可得的瓶子，对不对？然后你可以发挥其他的创意，就经常给讲的，你不要的砧板要走的，像你刚刚讲到漂流木，你也黑毛，不过像这个我就会觉得哇，这一个作品就很有意思。对不对？它本身就是一个漂流木，它本身就是，所以像这一个作品，它上面有名哎，它的名哎叫做转折。对，就是因为就是运用那个就是漂流木的那个曲线，然后去做设计。那我们就是很简单的再帮它做了一个架子，稍微的加工，那其实还是保留它原本漂流木的样子。是，像这个就很有意思，而且他帮它取了名叫转折，来帮大家分享一下哈。它引绳就像树枝一样，遇到阻碍就会有转折，所以是很鼓励的哈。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在生活里面不同的生活哲学放在这个里面做分享，好像没有办法都很平顺，不过以后一定会越来越茁壮，像大树一样。所以很有意思的是，给观众朋友可以嗨。所以你如果真的有兴趣，黑公你真的某发图都没有力气松口压用哎哈，你看哦，它真的是图片很细，对，它真的是一个一个图片的，然后帮大家做很细的。我们就是用步骤去教大家，因为确实在这个手法上面的话，它会比较细致，然后会比较有难度，所以我们希望就是大家能够透过书就能够把它学会。是，然后而且在这里面呢，真的就是我觉得就像你讲的，它可以是一个比较大型的胎形跟装置艺术，可是它也是可以在家里面一个比较小型的小装饰放在家里面，觉得很棒。这样，像我刚刚这样翻，我发现这里面有太多漂亮的作品了，然后而且很可爱哦，还有归类，这边还有写生活实用篇。生活实用篇，我一定要分享一个生活实用篇哈，因为几多第二篇，你看像相框，
对不对？对，像相框的概念压轴的，比如说像这个生活实用品，看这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对，就是希望这一类的作品啊，我们可以做完之后，它不是只是一个好像作品摆在那边，单纯的放在那里，对，它可以跟你的生活做结合，像是相框啊，信箱，对，我刚才就或者是像这个，它本身是一个小黑板，是可以在上面写一些小字，对，就是妈妈说要记得，不因天冷了要记得穿衣服哦，然后写在旁边这样子。好，所以我们讲到这边，其实有很多学员给你回馈，你妈妈有跟你学黑猫，妈妈有同你吼？没有，妈妈的话，她本身其实她不排斥园艺，不排斥，对，但她一开始她也没有对多肉这么热衷，那她也是帮我照顾我的花园啊，那时间久了，我觉得妈妈都这样。那时候生意也真的可以按用你妈妈某一定都有兴趣，不过妈妈帮我照顾花园，对，黑猫。因为我有一段时间不在台湾，那这段时间就是妈妈帮我照顾花园，那她照顾久了，她自己也变得很喜欢。那她也是透过多肉植物啊，然后就是在脸书啊，或者是在其他的管道认识一样有兴趣的朋友，那就变成一群朋友们一起出去玩啊，然后出去买多肉啊，一起讨论多肉这件事情。对，因为有亲都给你很容易嘛，哇，因为你很喜欢喝咖啡，就变成哇有个咖啡团体有嘛，然后妈妈现在变成一个多肉妈妈团体，他们有一个多肉社团啊，真的吗？有一个多肉，所以其实这算是妈妈给你的回馈。熊心有亲都给学员也会给你这样的回馈。会啊，像开放花园的时候，就像我为什么会开放我的花园，就是因为当初我在接触园艺的时候，我也是去很多前辈的花园里面参观，然后做学习。那我觉得，尤其是园艺这方面的话，你去实际的看到，还有你实际的去做，或者是经验的交流，其实是很重要的。因为毕竟植物它是活的，所以它的很多的不同的环境啊，不同的照顾方法，可能都会造就它不同的样貌。所以经验的交流，我觉得很重要。对哇，小雨刚刚讲了一个好重要的一句话哈，提供妈改，因为你去到前辈的家里面学习很多，他们也都开放，比如说七改有按用给兴趣，爱行两条路给时间，因为做共用给事情，让大家来从我这边也可以彼此经验交流，对，才会越来越棒嘛。最后节目最后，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样取得这一些讯息。可以上我的脸书的粉丝专页，是叫做小雨的植物世界。哈哈，所以我们就可以面熟打小雨的植物世界，对，就都得加入，然后就可以有资讯分享，很多的讯息都在上面。那书本的话，书本的里面也会有介绍。那书本的话是在各大的书局都买得到，像成品都会有。哇，太棒了哈！相信今年嘅乡亲朋友看你今年俩是节目有冇強嘅感覺，有冇強嘅學習，係講有冇嘅自行嘅送免速茶，小雨嘅切勿世界是做啲差到咧，所以賣書咧國泰數量都要賣哦哈！今天非常謝謝今日曾建清感謝嚟到鴉片分享，有限嘅時間要加嘅來。好，所以鄉親朋友看睇睇啲節目，3年下來做乜嘅咧，做認同了。